咳嗽不止别轻忽，当心体内藏这一些东西。30几岁的一个上班族，真的咳到1、2个月，咳到越来越严重，X 光一照发现他的肺已经有开几个洞，就是一个肺结核。是有个阿嬷带一个4岁小朋友，孙子一直咳嗽，一咳不停，检查鼻子，发现他的鼻夹的上方有一团鼻屎，包着一个硬硬的东西，夹出来，原来是一只高跟鞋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